金雕，一种性情凶猛的大型猛禽，它们能发现3公里外的猎物。一旦发起袭击，俯冲时速可高达恐怖的322公里。它们爪长约6到8厘米，抓握力则高达180公斤，一爪可刺穿猎物头部。从画面中不难看出，这是一只体型不小的山羊，但依旧被快速制服并抓走，可见爪力之强大。不过，它们的负重本领更是令人惊叹。据了解，这家伙能抓起超过自身体重多倍的猎物，并远走高飞。金雕也叫金鹰或金箔雕，因头部羽毛在阳光下呈金色，所以故而得名。它们遍布欧亚大陆，甚至包括北非和北美洲，体重在8斤左右，雌性则可达10几斤，一展约1.85米到2.3米。当然，这家伙不仅体型大，战斗力在大型猛禽中更是名列前茅。它们的喙大而强壮，长约4到6厘米，可轻松刺穿并撕碎猎物皮囊，而爪子锋利如匕首，一旦被击中要害的猎物，基本很难逃脱。最重要的是，速度还相当贼快。这公鸡还是母鸡？嗨，怎么想咬啊？来啊！放开我！这是一只很健壮的成年野狼，但在1对1单挑时，除了挨揍，丝毫占不到任何便宜。这是另一只野狼，我们从慢镜头可以看到，金雕出拳速度要远比野狼快出很多，而且这两者是自由发挥，完全没有受到人为干扰。当然，能记录这些画面已属十分难得。最终，在没有狼群的帮助下，他毫不犹豫地找他太爷了。此外，1998年在西伯利亚地区，因遇到食物匮乏季节，也曾经发生金雕袭击狼群事件。他们视线追逐并驱散狼群，待到野狼体力耗竭后，再利用俯冲优势发起攻击。接下来一场鸟狼大战拉开帷幕。经过激烈的打斗后，多只野狼受到重创，而金雕则趁狼群疲惫且处于分散顾忌之际，便利用飞翔优势快速返回狼巢偷袭，最终阳谋得逞。从这场战斗中不难看出，这货不仅战斗力强悍，还具有相当高的智慧。除了自己捕猎外，他们还会干些违法的勾当。这是体重接近于金雕2倍的虎头海雕，但是诱惑实在太大，不管了。看来海雕要回家找妈妈了，这一票大功告成。当然，这家伙除了会打劫别人，对自己人也从没手软过。不得不说，猛禽之王确实是凶猛好斗。不过，令我感到真正惊讶的是，他们这种好斗的性情似乎是与生俱来。金雕为一夫一妻制，这点不敢乱来。雌性产卵通常是2个，从雏鸟出生后，年长便会开始殴打年幼的兄弟。好在的是，力量还不够强大，不然小的那只很可能会惨到毒手。一转眼，小家伙开始慢慢长大，此时依然还是属于雏鸟期。不过，他们的凶猛和力量却已足以震慑常来拜访的乌鸦。画面中可以看到，2只成年乌鸦竟被一只雏鸟吓退。要知道，乌鸦可是鸟类中大脑最发达的类群之一，而且经常捕食各类老鹰的雏鸟，可见这小家伙的实力非同一般。最后他胜利了，赶跑敌人后，接下来就轮到自己兄弟。所谓一山不如二虎，不过他们比老虎更牛掰，从出生的那一刻开始，便无时无刻的想弄死对方。据了解，金雕雏鸟通常只能存活1个到成年，而凶手大多是自己的兄长。现在情况已经非常不妙。看来悲剧还是发生，但这就是他们的法则，强者生存。哦吼，漂亮，太好了！大难不死必有后福，让我们为这小家伙点个赞吧，因为他是被大自然抛弃的幸运儿。そうですね。搞错了，再来。接下来请别眨眼。我操！如果看不清楚，现在屏住呼吸，准备下一个。
只见一道黑影闪过，凶手消失得无影无踪。即使把速度放慢几10倍，我们依然看不清他的真实面目。天下武功唯快不破，这便是战力爆表的终极屌类杀手有隼。这家伙跟我一样纯洁，属于一夫一妻制。他们果然快，他们的体重通常不到2斤，但却因为祖传的一招俯冲袭击，硬是把自己推到食物链顶端。然而这一切并非偶然，为了高效的捕食猎物，他们祖祖辈辈通过几百万年的演化，不断提升速度，最终才成为空中数里之巅的鸟类杀手。有隼的视力极佳，其眼睛至少能识别1公里之内的猎物，且同时追踪3个移动目标。狩猎时，他们会视线占据制高点，这样有利于高速俯冲。期间为了增加速度，双翼还会配合气流不断的改变形状。这里有一个凸起的楣弓，它是一块天然遮阳板，可用于遮挡高速俯冲下的刺眼阳光。这是一层眼睑，也叫瞬膜，它的用途很大，不仅能遮挡高速飞来的颗粒灰尘，也能防止气流冲击，可使在高速俯冲的情况下保护好睁开的眼睛。当俯冲速度达到顶峰时，有隼双翼则会完全紧靠在自己的身体上，届时俯冲时速便能突破恐怖的360公里，最快时则可高达389公里每小时，成为鸟类俯冲最快的物种之一。有隼的前肢骨骼非常强壮，它们能抵挡高速俯冲及停止俯冲时所带来的巨大冲击力，并且总体稳定性强，特别是攻击停留在地面的动物时，可从急速俯冲急剧转换为快速爬升的飞行行为，这也使其不会担忧撞击地面的风险。当靠近猎物时，有隼通常会用锋利的爪子袭击对方的头部或脖子，给予致命一击。此时腿部及爪子的行动速度需与飞行时速匹配，不然便会伤到自己。当然，这除了与生俱来的演化所得，还要归功于平时的勤劳苦练。也正是有了如此非凡的捕猎本领，使得在空中几乎毫无畏惧。它们不仅能捕食各种普通鸟类，就连大体型的鹈鹕等物种也照单全收。当然，这些都不算什么，只要胆敢误闯领地，即使是白头海雕这样的大型猛禽也照打不误。这其中还包括暗夜之王雕鸮在内。可以说，在白天凭借着速度优势，几乎没有天敌。不过老话说得好，鸟在江湖飘，哪有不挨刀？万不该得罪的就是这家伙。白天虽然有隼占有优势，可一旦进入夜晚，面对体型庞大且活动于夜间的暗夜之王，几乎毫无招架之力。视频中可以看到，雕鸮又来深夜探访，趁有隼妈妈不备抓走了一只雏鸟，可她对此并不满意，于是再度过来。这次有隼妈妈好像有了准备，她试图驱赶雕鸮，但是很不幸，小的不给那就抓大的。从体型及夜晚视力来看，很显然有隼妈妈此次凶多吉少。虽然结局很不幸，但这就是残酷的大自然法则。不过令人感到欣慰的是，在面对生死存亡之际，有隼妈妈为了保护孩子，并没有选择逃跑，而是以死神对抗，最终献出了自己的宝贵生命。它就是非洲最大的雕，也是最威武的雕。它们敢捕食猫科幼崽，把巨蜥纳入食谱，甚至连世界上最无所畏惧的平头哥也在菜单之中。今天我们来认识一下这种气高胆壮、浑身充满战斗力的鸟类。猛雕为赞比亚国鸟，原产于撒哈拉以南非洲，是猛雕属中唯一的成员，主要栖息于沙漠、草原和林地等环境中。它们与金雕并列，同为非洲草原上空体型最大的雕，其体长可接近1米，翼展在180厘米到260厘米左右，平均体重为4到5公斤。这家伙给人的第一印象，除了体型大之外，就是威武霸气，特别是他们的眼神具有超强的威慑力，就像一名充满战斗力的战士一样，时刻准备着。当然，捕食实力更是令人刮目相看。据了解，在捕猎时，他们通常以低头俯视的方式来进行狩猎，这种方法能准确地把利爪插进猎物的要害部位，且速度快，成功率极高，是已知极少数雕类会使用的捕食方法，也是猛雕的一套独一无二的狩猎技术。它们的爪子与金雕的爪子颇为相似，不仅长，还锋利无比，且嘴上还长有坚硬的钩嘴状，一旦被其抓住的猎物，基本很难逃生。不过，更令我们敬佩的是猛雕的勇气。这家伙平时除了捕食野兔、羚羊、狒狒及蛇类外就算了，可连狐狼和巨蜥这等猛兽也一并收入囊中，甚至连世界上最无所畏惧的蜜獾也难逃其雕口。让人惊叹不已的是，他们连大型猫科的幼崽也敢捕食，可以说只要能吃的就没有他们不敢做的。画面中可以看到，那是草原一哥的幼崽，可只要有机会，猛雕照单全收，哪怕被狮子发现，仍然没有打算逃跑，而是展开搏斗的架势，跟对方周旋对峙。也正是有着如此般的勇气，加上威慑力的眼睛和强健的体魄，所以猛雕已被人们称
称之为战雕或军雕。不过很可惜，能力强也是会中枪的。据了解，它们常被误认为是杀害家禽家畜的罪魁祸首，从而遭到人类的射杀或毒害。加上一些破坏栖息地等因素，导致该物种在过去几个世纪中已显示出急剧下降，直至成为世界上最受威胁的鸟类之一。然而，人们却殊不知，猛雕攻击家禽家畜的行为实则相当少见。它们的领地，也就是成年雕的捕猎范围，大约为129平方公里。换句话说，只要不破坏栖息地，保留足够的空间，其实都不会威胁到人类的家畜。好了，以上是本期内容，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关注，谢谢。